弟兄姊妹平安，今天是2023年的12月15号。今天的经文是诗篇126篇，哈巴谷书第3章第2节到第6节，腓立比书第3章12节到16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标杆。过去当兵的时候参加了汉光2号演习。事实上，我的部队单位是不需要参与这一类型大演习的。但是因为当年发生了弹药膛炸，这种不正常的弹药危险造成了人员的重伤。因此，自走炮部队所属的司令部司令就亲自召唤当时候担任司令部里面弹药技术室的牧师呢，搭着他的车子前往出事的地点。就从那个时候开始，就担任了前进基地弹药检查，以及代表着司令担任战地指导。担任弹药技术室的我，对于这个出事情的那种类型的火炮，包括坦克车的炮管啊，155榴炮啊，以及42迫击炮啊，其实我是非常陌生的，因为我所学的专业是弹药，而不是火炮。那也因为成为驻地，到了驻地的这个弹药指导之后，几次看到部队的演练，他们的操兵，那发现他们的演习都是用那个山坡上面张罗了好几个这种大大的白色的标靶。甚至在海上也有设置大大的标靶作为这个射击的一个目标。那一旦在正式演习的当天，总统会亲自督军巡视，在那个时候，所有的演练射击都必须要能够命中那个标靶，才算是演习成功。我们看到哈巴谷先知所说的，上帝射出的光要成为审判的利器。那这个光是朝着标的所射出的。那当然我们也知道，上帝绝对不会错过标的哈。那经文哈巴谷书这样说：上主说我听见你的作为，心中就充满敬畏。求你在我们的世代重新做你做过的大事，求你在愤怒时也显示怜悯。上帝要再从以东来，神圣的上帝要从巴兰山来，他的荣耀遮盖诸天，大地充满颂赞他的声音。他带着闪电的亮光，光芒从他手中，就是隐藏着他大能的手中射出。在他前面有瘟疫，在他后面有死亡。他一停住，大地就震动；他一注视，万国就颤抖。永固的山岳崩裂，长存的丘陵坍陷，这都是他古时走过的地方。基督徒的生命也是有标杆的。那我们要想的是，我们的标杆是什么？过去提过好几次关于保罗的教导，他经常提到自己活着的标杆是耶稣基督，而不再是自己的利益。我们昨天也谈到了保罗被基督改变之后，
他说他不再将过去看为重要的事物，便看为宝贝，因为那不再是他人生的标杆。保罗在新约腓立比书3章12节到16节，他这样说道，那标题是写着向着标杆直奔。经文说，这不是说我已经成功或已经完全了，我继续奔跑，只求赢得那奖赏。其实为要使我达到这目标，基督耶稣已经先赢得了我。弟兄姐妹们，我并不认为我已经赢得了这奖赏，我只专心一件事情，就是忘记背后，全力追求前面的事。我向着标杆直奔，为要得着奖赏。这奖赏就是属天的新生命，是上帝借着基督耶稣呼唤我去领受的。所以我们当中所有灵性成熟的人都要有这样的想法。如果你们有不同的想法，上帝会清楚地指示你们。无论如何，我们要依照我们一向所遵循的规矩向前走。他的一生标杆就是基督，没有别的标的，没有别的目的。在14节，保罗非常清楚地这样说道，我向着标杆直奔，为要得到奖赏。这奖赏就是属天的新生命，是上帝借着基督耶稣呼召我去领受的。他的标杆只有耶稣基督，追求属天的新生命，并且他一直的向前，专心的努力，为了就是要得到上帝从耶稣基督所赏赐属天的恩福。我们来回想我们的生活标杆是什么？是生活上面的利益，是属世的益处，是短暂看得见的目标吗？就保罗所说的，基督徒的人生标杆应该是以基督为目标。我们再来回顾保罗所说自己所要的事情是什么。他在经文13节第14节这样说道，弟兄姐妹们，我并不认为我已经赢得了这奖赏，我只专心一件事情，就是忘记背后，全力追求前面的事。我向着目标直奔，为的是要得到奖赏。这奖赏是属天的新生命，是上帝借着耶稣基督呼召我去领受的。只有耶稣基督，别无拯救，只有耶稣基督所为我们插的标杆之外，我们没有其他的目标。诗篇126篇，祈求上主帮助。上主带我们回西安的时候，我们像是做了一场梦。我们欢笑，我们快乐的歌唱。别的国家就议论说，上主为他们成就了大事。是的，上主为我们成就了大事，我们多么快乐啊！上主啊，求你把我们带回故土，像鱼把水带回干固的河道。愿含泪撒种的都欢呼收割。
带着种子流泪出去的人，要抱着禾捆欢乐的回来。恳求上帝让我们专心一意的朝向你所为我们插的标杆，让我们得以用全生命来追求耶稣基督的福音，得到上帝属天的奖赏。感谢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阿们。